印度以为偷了宝变电器的图纸，学咱们的技术就能称霸特高压，结果呢，现在电网瘫痪了，变电站停工了，还得回头求中国啊！大家好，我是小懒，今天咱们就好好掰扯掰扯，当年印度是怎么把中国企业坑惨的，又是怎么被中国技术给反噬到欲哭无泪的？那就在今年的6月底印媒集体上演了一出全员静音。为啥呢？因为那个防了中国特高压技术整整6年，天天在国际上拍着胸脯吹牛说印度制造早就把中国按在地上摩擦的印度，突然悄悄咪咪的给咱们中国4家电力巨头发了份特授文件，核心意思呢就一句话：大哥，求你们赶快回来竞标咱们的国家电网建设吧，我们快撑不住了。你没听错防中国防了半天最后自己国家的电网瘫痪了，变电站长草了，实在没辙，还得厚着脸皮回来抱中国的大腿。咱们先来看看这帮印度高层现在到底慌成什么样子。前不久印度中央电力局公布了一组数据，我估计莫迪看完血压当场就能飙到250。2025年到2027年，印度的全国特高压输电项目关键设备缺口竟然高达 38.6%。这是个啥概念呢？这就好比你要盖楼，结果发现连砖头都凑不够一半。全国上下整整47个重点变电站项目，因为买不到设备，长期处于干巴状态几十个大工程停工晾着呀。这工地上除了野狗溜达，啥也没有了。当年莫迪在台上跟选民们画的那个南部智能电网升级工程的大饼，硬生生给拖延了快1年半最搞笑的是前2年这印度为了向全世界证明咱们离开中国也能行，非要硬着头皮自己搞了一条1000千伏的特高压线路呀。结果呢，这破玩意儿刚刚通电投运3个月，里面的核心零件直接砰的一下当场暴毙好家伙，这一炸不要紧，大半个邦直接黑灯瞎火。这大夏天的，老百姓连个风扇都吹不上，全在马路上跳脚骂街。那你可能会问，印度干嘛不去找欧美买设备呢？欧美的设备倒是好，可是人家拽呀，价格死贵不说，排产期直接给你支到了2027年底。欧美厂商心想就你们印度这动不动就赖账的德行，往后排去吧。那被逼到墙角的印度政府这下是彻底傻眼了，终于在今年的6月底撕下了最后的伪装，乖乖的给咱们的特变电工、南京电器等4家中国电力巨头递上豁免请帖，求着中国企业赶紧去救救印度的电网。看到这儿，很多朋友可能会纳闷不对呀，印度前2年不是铺天盖地的宣称他们已经完全掌握了中国的特高压技术，还把中国企业给赶跑了吗？怎么这才过了几年就拉垮成这副德行了？来，这个事要从头复盘，那就是一场地地道道的印度版仙人跳。2012年那个时候咱们中国变压器行业的龙头老大哥宝变电器带着满满的诚意和世界顶流的技术，屁颠屁颠的去了印度的马哈拉施特拉邦。那当时的3哥那叫一个热情似火又是承诺零关税，又是拍着胸脯前5年免税，甚至连建厂的地皮都白送给你。3哥当时把这个胸脯拍是震天响只要你们宝变电器把最牛的765千伏特高压技术带过来，咱们哥俩就是异父异母的亲兄弟，有钱一起赚。那个时候中国企业也是老实巴交的理工男思维觉得印度这10几亿人的市场确实大呀，脑袋一热就答应了，出钱出技术出设备，一人在印度平地起高楼建了个合资工厂，中方掏真金白银占股 51%， 印方占股 49%。 可是实际上呢印度那个所谓的合伙人除了出了那块破地皮，剩下的建厂资金、买设备、搞培训，全是宝变电器自己往外掏钱。从2012年到2019年整整7年宝变电器那是真把3哥当亲儿子教分批的把200多个印度工程师弄到咱们的保定总部怎么绕线圈，怎么闻绝缘油，手把手嘴对嘴的教，甚至连整条生产线都打包搬到印度，全套的设计图纸工艺秘籍全都毫无保留的掏给了人家。结果呢，农夫与蛇的故事上演了。2019年在咱们的全力扶持下，这帮印度人终于能自己造出765千伏的设备了。前脚印度电力部长刚在台上嘚瑟完，外资已经把技术交给咱们了，印度制造该闪亮登场了。
后脚三哥就直接露出了獠牙呀。从2016年开始，印度政府疯狂的出台流氓政策，规定政府项目只准买本土货。宝变电器想扩建厂房，印度官员直接把申请压在抽屉装死。而印度本土企业呢，拿着大把的政府补贴，直接降价30%，在市场上恶性抢单。最绝最缺德的还在后面呢。宝变电器亲手培养出来的那200多名印度核心工程师，在某个风高月黑的晚上，集体提桶跑路了，全跑去那个当年只出了1块地皮的印度合伙人公司。这帮白眼狼走的时候啊，那不仅是带走了所有的技术文档、核心图纸，恨不得连车间里的螺丝钉都给顺走，连个散热片的摆放角度都没给咱们留下呀。被三哥这么疯狂一顿操作后，到了2023年啊，宝变印度子公司的全年营收惨到只剩3万块人民币。哎，你敢信啊？连个街边卖煎饼果子都不如呀。那到了2025年的5月，宝变电器实在是熬不下去了，只能打碎了牙齿往肚子里咽，以1.37亿元的跳楼甩卖价，把90%的股权割肉卖给了印度合伙人，含泪撤离了。当时印度国内啊，那叫一个锣鼓喧天，鞭炮齐鸣啊！哎，觉得自己玩了一手极其漂亮的空手套白狼，白嫖了技术，偷走了图纸，挖空了人才，还把中国大户一脚踢出了门外。印度制造终于要称霸宇宙了。然而呢，印度人高兴的连裤衩子都要飞起来了，却忘了最致命的一点啊，他们根本就不懂什么叫现代高端工业。印度那帮神仙以为造特高压变压器就像在街边摊印度飞饼一样啊，面团一揉，机器一开，咔咔咔就能吐出设备来。结果那家简陋的印度公司拿着偷来的图纸一开工，当场傻眼了。特高压这玩意儿，核心材料叫曲向硅钢和高压套管，这2个玩意儿吧，印度本土连个能造出合格品的厂子都没有。那没办法呀，只能硬着头皮从中日2国高价进口。偏偏那几年啊，中国对印度的硅钢出口价一路狂飙，但就算咱们涨价啊，依然比日本便宜了整整1/4。三个捏着鼻子也得买啊！材料成本一涨，好家伙，印度自己造出来的国产设备出厂价竟然比直接从中国进口的成本还要贵15%以上。更要命的是啊，偷来的东西它不保熟呀。印度偷来的那套图纸啊，也就是宝变电器10几年前的老版本了。那帮跳槽的印度工程师纯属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你问他电磁场怎么分布，热平衡怎么算，他两手一摊，摇摇脑袋。这就导致造出来的设备一通电就冒烟，故障率高的离谱。印度的电力公司又不是傻子呀，谁敢用这种又贵又容易炸的设备啊？最后逼得这些印度地方电力局只能偷偷摸摸绕过政府的禁令，继续回头找中国买成品。所以你猜怎么着？中国出口给印度的800千伏变压器价格从2018年的550万美元直接飙到了2026年的750万美元。印度人就算被宰得嗷嗷叫，也得乖乖掏钱啊！因为咱们就算卖的这么贵啊，依然比德国、日本便宜1/3。那有网友说得好啊，印度以为自己偷走了满汉全席的秘方，结果兴冲冲跑进厨房一看，哎呀，既没有锅也没有柴，连个火柴盒都没有。可能有朋友会说啊，当年咱们中国不也是从仿制起家的吗？那凭啥中国能成，印度偷了图纸就得拉垮呀？各位，这就是工业底蕴和做人格局的降维打击。哎，你想想啊，80年代咱们想引进德国奔驰重卡，人家奔驰提了天价条件啊，但是当时咱们先辈脑子清醒得很啊，就算奔驰图纸白给，咱们连一颗达标的高强度螺丝钉都造不出来。所以呢，咱们退而求其次，引进了能消化的奥地利斯泰尔，从一颗螺丝一个轴承开始啊，一步一个脚印的把整个本土产业链给砸出来。最后逼得奔驰自己跑来中国求合资，中国走的是脚踏实地建立全产业链的王道，这印度玩的是一步登天，过河拆桥的流氓道。特高压技术背后是材料学、化工学、机械制造、电磁学，加上几百万高素质产业工人组成的钢铁长城啊！哎，你印度拿走了几张破纸，但只剩这张纸的庞大工业体系全留在了中国。经历了宝变电器这档子恶心事啊，中国政府和企业也彻底把印度给看穿了，还想白嫖技术门都没有。就在最近商务部直接祭出了大招，更新了中国禁止出口限制出口技术目录，把高压电力装备的核心技术锁得死死的。印媒现在天天在报纸上哀嚎印度再也不会遇到下一个宝变电器了。
不仅技术不给，现在中国企业卖给印度设备规矩全改了。第一，全面涨价，不讨价还价，爱买不买。第二，款到发货，全款预付，别跟我扯什么信用证，你们那个信用在我这儿就是一张废纸。还有这第三核心软件物理加密，想破解2次盗版，只要你敢拆，系统瞬间锁死，直接变成一堆废铁。最狠的终极绝杀是什么呢？你们知道吗？咱们国家现在在雅鲁藏布江搞超级水电站开发，印度现在全国缺电缺的老百姓天天上街抗议，咱们的策略变了不卖技术了，咱们直接卖电。等水电站搞好了，特高压线往边境一架。三哥，你不是缺电吗？设备和技术你这辈子别想碰了但是中国产的电，我可以按电费卖给你，你买你国内就能开工，你不买你就继续在40度的高温里硬扛上大停电吧。2012年咱们带着诚意去，被一脚踢开了。2026年印度偷了技术，造不出设备，全国变电站瘫痪，最后只能低下头来发文件求救。特高压那是几代中国工程师踩了无数坑砸了几万亿真金白银拼出来的护城河。大国博弈凭的是硬核的产业链，不是阿 Q 精神和下三滥的手段。这笔账咱们慢慢算。至于电嘛，想要拿钱来排队。好啦，今天这个事儿就聊到这儿了。你觉得咱们这次应该怎么教印度做人呀？评论区聊聊。我是小兰，咱们下次再见。